内阁今天大风吹，哪些部长被除名？有谁升任部长或被更换部门？还有哪些新面孔 ？Kini TV 快报马上为你整理。你好，欢迎收看 Kini TV 快报。首相安华今天宣布内阁改组，2名原任首相署部长被除名，他们分别是掌管宗教事务的莫哈默纳因和联邦直辖区事务的扎利哈。扎利哈被除名后，由原任青体部部长杨巧双接任，而公正党双溪大年国会议员穆罕默道菲则出任青体部部长。能源及水务转型部副部长阿克马出任经济部部长，原任种植与原产业部部长佐哈里转任贸工部部长，原任妇女家庭及社会发展部副部长诺莱尼则接替佐哈里的原产业部。公正党副主席拉马南成功入阁，担任人力资源部部长。现任部长沈志强则出任企业及合作社发展部部长。安华也宣布委任沙巴人民团结党主席阿图佐瑟古律出任天然资源及环境永续部部长。沙巴公正党主席穆斯达法则出任沙巴和沙拉越事务部部长。原任首相署宗教副部长朱基菲里则升任部长，取代被除名的莫哈默纳因。副部长方面有好几个人更换部门，贸工部副部长刘振东转任财政部副部长，原任副财长林慧英则担任妇女部副部长。沙巴选举落败的原产业副部长陈宏坚又重新回到农业及粮食安全部，担任默沙部的副手。其他值得注意的包括公正党巴央巴鲁国会议员沈志勤担任贸工部副部长，公正党梅里国会议员赵俊文出任旅游部副部长。安华表示，受委的部长们将在明早10点宣誓就职，接着在下午2点召开内阁会议。内阁虽然改组，但安华依然兼任财政部部长，这就招来一党嘲讽，昌明政府亲手埋葬了改革承诺。一党宣传主任阿莫法德里在面子书发文，对安华继续兼任财长的决定表示哀悼。他写道：“新内阁终于公布了，首相依然是财政部长，重要的改革承诺最终正式埋葬。谨致哀悼。”今天的 Kini TV 快报在 Kini TV 中文频道和标题党总部这2个 YouTube 频道同步播出。你可能会好奇这是为什么？原因很简单，也非常重要。接下来 Kini TV 中文的影片会陆续搬家到标题党总部的 YouTube 频道发布，因此在这里想要呼吁大家花几秒钟的时间，扫描荧幕上的2维码或点击资讯栏里的链接，订阅和关注标题党总部。记得也要打开小铃铛，这样每一支新影片上线，你就会马上收到通知，不会错过。我们真心希望从明年开始，可以在标题党总部的频道继续陪你聊时事、说故事，做更多你喜欢也需要的内容。安华今天在国会上议院回答提问时表示，执法机构今年通过充公、没收和罚款等方式，一共为国家带来155亿令吉的收入。他形容大马成功索回史上最高的数额，显示现任政府领导下的执法机构成功弥补过去的漏洞。Isu integriti ini utama. Kalau tanpa integriti, tidak mungkin nilai rampasan, lucut hak serta kutipan penalti berjumlah 15,5 bilion ringgit dapat dicapai. Ini kali pertama dalam sejarah negara ini. 安华也指出，政府将在明年修改吹哨者保护法，以便明确区分真正的告密者和避免盲目保护罪犯。安华认为，一些罪犯不该因为揭露弊案而被视为英雄，毕竟他们也犯下了严重罪行。Sekarang ini ada budaya di kalangan ahli-ahli politik sendiri yang mendewa-dewakan seorang yang umpamanya mengaku terang-terang merasuahkan pimpinan politik. Jadi ini harus kita bedakan ya Muhammad di antara whistleblower yang wajib dibela dan dikawal keselamatan mereka dengan penjenayah tegar
yang menyelubungi atas nama whistleblower. Kalau seorang itu curi 1 bilion ringgit, dia kata dia akan bagi kerjasama dengan SPRM untuk mendapatkan balik 100 ringgit, itu bukan whistleblower, itu penyamun tegar. 安华前高级政治秘书三苏伊斯干达早前因为贪污案而被控上庭，如今公正党宣布撤销三苏的马六甲公正党主席职位。公正党总秘书傅之雅今天发文告宣布，党中央政治局已经委任阿当阿迪从12月15号起以代主席的身份领导马六甲公正党。不过，三苏依然保留汉都亚在野区部主席的职位。三苏早前因为涉嫌收取商人艾伯特的资金，而在法庭上面对多项贪污罪，而艾伯特则被控行贿罪。国大党否认仓促决定是否要退出国阵，并反击国阵主席阿莫扎西显得更为着急。国大党否认正仓促决定是否退出国阵，并反击国阵主席阿莫扎西显得更为着急。针对扎西早前提醒国大党别仓促离开国阵后才来后悔，国大党主席威尼斯瓦兰回应，国大党没赶着做决定，反而是扎西催促国大党赶快表明政治方向。威尼斯瓦兰接受当今大马采访时说，国大党已经通过代表大会做出决定，目前正交由中央工作委员会处理，就请让国大党自行做出决定。他还反问为何扎西如此着急，目前政治局势还没稳定，国大党不该受到外界施压。无论如何，威尼斯瓦兰补充，国大党将在近期内做出决定，并会以书面方式通知国阵最高领导层。扎西早前表示，任何离开国阵的政党都别为自己的决定感到后悔。他还影射国大党善变，说话不算数。威尼斯瓦兰则暗示国大党退出国阵已成定局，只是时间问题。在国阵与西盟展开合作后，国大党和马华预计在未来的大选中只能获得相对有限的竞选议席。这造成国大党对当前的政治地位感到不满，因此正在评估退出国阵的可能性。感谢您的收看，别忘了订阅 Kini TV 的面子书 YouTube 和 Instagram。我是叶思瑜，我们下次再会。